大家好呀，我是妍妍，现在是早上的七点，应该有七点二十了吧？七点二十的样子。这会儿我来大棚了，现在整个大棚就我一个人了，因为我们已经算是已经休假了。然后要上班的话，要等到那个就是发了职，6月1号开始又才上班。现在这些都需要我自己来管理。我现在要去拔草、浇水，尤其是后面地苗棚的，这前面的都没有问题，都是前一段时间我大姨已经浇过的前几天。这前面就不管，就让它长好了，等到秋天再那个了。因为后面不是好多都是重新，修根上盆的嘛，需要让它们重新出状态、养好之后才能出。走，这会儿跟着我去干活。看，遮阳网已经全副武装。让他们这种遮阳网的话，它不是很厚的那种，反正能防止暴晒，但是又不容易缺光的那种遮阳网。阿姨们休假了，接下来一直到9月份，估计就我一个人在这儿了。如果是没有及时回信息，估计不是在拔草，就是在浇水的路上。你们等我空了，我就给你们回哈。看这边地苗，我这会儿先要来浇水，你看吧，上次弄的插的那个沉默露还没浇水呢，这阀门才多，这是啥情况？打不开呢？给大家看一下这草嘛，又长起来了，这小草也是让我很无语呀。接下来就是每天拔草，拔草，等它们长。长出来，长成大群，来吧。所以说，先你不要看见就拔草一个事情，拔草这里刚刚拔好，那里又，那里又长出来了。这里浇完水，刚刚浇完，那里又干了。所以说，每天估计都得循环做这几件事情。看这边粉色的博学万年草，开花了，就是这里面可能有点遮阳。没有那么粉，到时候大家有吃李子喜欢的，喜欢什么多肉，你们就告诉我，因为每个人每个朋友啊，喜欢的可能都有点不太一样。看这边的水，让它喷着，它边喷我就边去拔草。啊，大事件，大任务，姐妹们，这草看着上头不？已经不忍直视了，所以说接下来的日子，妍妍都是天天拔草，而且还要早起，要不然的话中午就太热了，要早上一大早过来拔草，拔到太阳出来有点热的时候就不拔了。但是这个事情就需要耐心了，要拿出我的耐心。你看嘛，像这些。等到那个秋天的时候，又可以砍头，砍头起来繁殖。反正以后这后面都是地苗，就是那什么母本天地。你看，像长在地上这种，这种已经抱成群的，就可以起起来，直接上一个小盆儿，上成群的，绿油油的一片。尤其是那个睫毛草，就是夹睫毛的那个，好多呀。这些小细草，有的草都还得等它长大一点再拔。太小了也不好拔，长得太大也不好拔。这拔草能让我拔得哭笑不得。这会儿去后面，看我们大棚后面的那个李子有多大了。说老实话，天天在跑，也不是天天都在看李子。这穿过来，就这边这个大棚，过去，你看嘛，这边这个也靠死浇的水了。上次那个朋友送给我的白月光的叶擦。他给我发了好多叶子回来，问我要不要，我说要啊。那阿姨摆在里面了，还没有浇水呢，你看都成这造型了都。看这边的也是草，长得老快了，隔不了多久就要弄一。大家有没有喜欢这个的朋友？喜欢到时候发李子也可以给大家发，但是发李子到时候我箱子还要弄一下，不然给大家放不了多肉。给大家来个一镜到底，你看这边的桃霜和那个啥红梅还挺好看哈，这样成片的。后面李子地走嘞，李子地还要打一次除草药，就是那种矮的，要打一次除草药，到时候不然的话摘李子的时候不好摘。哇，看见没有？这后面就是李子地。我爸还说今年的李子
长得不多，你看都这么大了，长得挺多的呀。可能他说的是个别地方吧，还要蔬果。看这边全部都是结的，都这么大了。每年李子大概都是就是6月20多号24号左右就可以开始发了，因为今年的话可能还会就时间会比较短，就五月脆的话就是只剩那个李子只发一个星期，只发一个星期，一天600件，一个星期的话就是4200件，只发4200件，发完了之后我就不再发了。一是因为天气热嘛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老爸身体不太好，就不想要让他操太多的心，剩下的比如说小果呀，就是那种就全部让他们大车全部都拉走，就不再单独给大家发了。所以今年吃李子要早一点，要早一点定，早定早发。发的话因为一个星期嘛，你至少还可以吃两次，如果是只是就是到后面的话，到后面的话可能就只能吃一次就没有了。李子好吃是好吃，好，就是这个时间太短了。哇，已经这么大了。看完了李子接着来拔草。拔草。还有一个工作忘了给大家说了，那就是插花界。你看这花界咋的，着实的好呀。